那为什么我们也要像陈婉生一样发声？文贵先生是一，我们都是一个零，我们每一个人可以这样说，我们也是法治基因的一个捐款者，我们也是 GTV 的投资者，我们也是整个爆料革命的一个跟随者，对吧？那么文贵先生用爆料革命唤醒了我们，唤醒了很多人，对吧？但是如果他的声音或者说我们不能够继续去传播的话，那么这个爆料革命就没有就是成了文贵先生怎样一个人的战斗，那肯定不行。因为怎样灭共是我们每一个人的战斗，对吧？所以说我觉得在这里恐惧还有一点是一定要讲的是什么？我们在海外，我们可能因为生活或者因为那个东西对于整个未来的不确定还会恐惧，对吧？但是如果我们找到了信仰，就像文贵先生，对吧？他经历了清风看守所，然后他经历了无数次的这种就是说酷刑也好，或者死那种叫面临死亡，随时面临死亡，甚至说家人被威胁，他为什么能走过来？他是找到了信仰的，也就是说正道主义信仰能够坚持让我们能够面对恐惧，我们也有盼望，因为什么？我们相信我们的上天，我们的上帝会保守我们，也会带领我们，就是说克服各样的困难。